家人都相识，整整三儿乱雀雀，手扶丫鬟进了花园。三星宴，远景观见春山春水两相连，见桃花飞落叶，柳枝儿绿垂烟，小黄莺生弯转，那个粉蝶儿两翅扇，转过了月亮门，这么摇到海棠院，一步步顺柳荫游河沿，走得他汗透罗衣云桃三，乱雀雀坐在石台儿。杨粉面二目呆呆往上翻，见空中来了一群燕儿，咯儿嘎叫的惨点儿，叫整个一个小丫鬟，耳边滴滴带笑眼儿，说姑娘啊，顺手看儿，墙外射来一只件件上绑定一个纸卷，我也不知道什么样的言词写在上边儿。